你好，荣幸吗？我荣幸，我荣幸。我是你今日头条那个视频那个，真的呀？哎呀哎呀，谢谢。我昨天看你的，你第一句话把我就是说服气了。那个，我是司马南。我是中国公民，北京市民。现在这样，咱们现在做一件事儿，到你们家去拍一组视频。啊，闺女也跟着一块儿过来，到你们家去，众人一块儿过去。然后呢，这组视频呢就留到你们家里，送给您一个礼物。而且好不好呀？好不好啊？我得叫你嫂子，我们俩昨天已经攀过道了，他是我哥。现在是又能设计又能装修。这个花絮怎么说呢？你说王文杰导演是王文杰导演驾到，地动山摇，人底下说是。司马南老师来袭，满城风雨。好，来，我们先这样想来，你们俩拍。好，观众朋友，您现在看到的是我和我们拍摄现场的邻居，我的嫂子合影的照片。李娜有一首歌唱嫂子，嫂子是值得歌颂的。嫂子年轻的时候姿色妖娆，现在依然动人春色。我哥啊，1951年的，比我大5岁。人家是设计大师，然后呢，人家有本事自己装修，家里边弄的那叫一个漂亮。这房子也就是在山东济南黄河边上，这要是在北京，我告诉你，在北京 CBD， 在国贸3期，这房子我告诉你，说几个亿就几个亿，嫂子我没说错吧？哎呦，加油！能拿。我们这拍摄现场里里外外都是有故事的人。来，闺女你过来。这是我们哲姑娘，哲姑娘叫王哲，叫李哲？王哲啊，王哲长得这么漂亮的小姑娘，起了个有哲学意味的名字叫王哲。王哲呢，人家是模特呢就走路你怎么走？走一字步啊，就我们这老百姓就噼里啪啦，然后呢或柴胡妞瞎走，人家走了你走我看看你。那个金发碧眼的，长得像小老外的那个我的小外孙，他呢演他的妈妈，所以在戏里边蛮有意思的。跟大家介绍你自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哲，来自山东济南。然后这次有幸呢和司马南来自山东济南，就在山东济南。对，就在山东济南。然后这次很有幸呢能和司马老师合作，然后非常非常荣幸，也希望这次的电影呢。坐着，你可以站着，你身材好站着。我只是一个小特约，然后很荣幸和司马老师一起合作，也希望这次的电影呢能够大卖。坐，闺女一看你受过训练的，你这个说话完全就是在屏幕上那些演员比较职业化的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对，我们是随便聊大天儿。对，平常也经常拍一些广告啊 ，TVC 啊。什么叫 TVC 啊？就是电视上播的广告。电视上播的广告叫 TVC。对。啊，你做过很多广告。对。做过什么广告呢？比方说。很多。现在说有随便举个例子，咱找条广告费。开玩笑的。有银行的，然后也有游乐场的，各大游乐场，比如说我们就是欧乐堡啊、名创啊什么的，咱就不给他打广告费了。就是很多这样的品牌的广告，还有地产的，什么万科啊，然后还有吃的，很多。那像咱们这个电影，就是朋友告诉你有这么一个戏，然后正好缺这么一个角色，我那小串外孙缺个妈，然后你就过来，你太年轻了，你像个姐姐，也不是，不像妈妈。因为和那个丹尼尔之前也合作过，拍过很多广告。丹尼尔也做广告。对，他3岁的时候我就演过他妈妈。对，所以我们也算是老搭了。蛮有意思。对。小编老师把那个丹尼尔的那个照片放进来。那小子，混血儿，这长得那个毛，那眼睫毛很长。加拿大。这2天学坏了，嘴里老骂臭狗屎，进入儿童会语症时期。司马老师一直是喊那个我儿子叫姥爷的。把我姥爷跟我玩的很好。对。我们在游乐场啊，是上蹿下跳的。我带他出去，我告诉你，我心里有压力的啊。游乐场里边各种各样的这个游乐设备都有，
我呢是剧组请了一个老头从北京来，这半大小子，他现在是几岁？7岁、6岁、6岁，这高了，这懵懵懂懂的似懂非懂的，他没个分寸，他万一摔了跌了，给他现在这孩子娇贵的不得了。所以我昨天跟他在一块玩归玩，但是呢，我特别担心这孩子什么地方不小心摔了碰了磕了。对，司马老师特别照顾小朋友，然后整个拍戏的过程中一直都在很担心孩子磕着碰着了，就是全程都在照顾。然后而且司马老师还会就是说，当我也有儿子的嘛，然后当时的戏份并不多，但司马老师有故意给他多加一些戏份，有故意要多露脸，然后我都能感受得到。对，很感谢司马老师。王者，你这个平时做些什么样的？主要就是接拍广告和模特这方面的，就是广告演员和这个模特这方面的职业。还是我以前我担任过那个什么新丝路大赛啊，什么就亚洲小姐什么这种评委。我怎么觉着你个子没那帮模特个子高啊？你这是不是平面广告呀？就是在我们有大模有小模之分，大模可能在时装周啊什么的，这些是要7、8眼以上净身高的。没错，太高了，对，都是大长腿啊，很高的。然后我这个身高的，我属于小模，然后就是会参加一些是有看身高的。哇，这么专业！对。然后我们观众朋友，您知道吗？我以前我当这个模特大赛的评委的时候，比方说在三亚，然后获奖，他们让我去给那个冠军颁奖，我的妈呀！我到那儿去穿着10公分的那个高跟鞋，我上去后他不低头，那个花环我根本就套不上，我这小屁个根本就够不着。我当时这么近距离看的模特，净高179、180左右。哎，你说这个人，我当时我就在想，那么高的个子，然后大长腿1.8米，腰以下都是腿。我怎么觉得还是中国传统的审美，这女孩还是要娇小玲珑、明眸皓齿，那么高的大个子。都好，就是各有所长嘛。对，娇小玲珑呢有她的可爱，然后大长腿有她的美。那你是介于娇小玲珑和那个中间的，所以你最好。对，中间的。直脸端而举，这符合中国审美。这个做评委的时候，我讲过一个观点，我说呀，这个什么样的是美，什么样是不美？我们这些年呢，因为西方的标准大举进入之后，我们现在甚至找不到什么中国人，甚至连谁是美女都不知道。比方说眯眯眼弄成那样，某大学的美术学院把人雕塑弄成那个样子，我们的画家把人弄成的翻着白眼，然后脸上一点表情肌都没有，那怎么叫美呢？模特1.80米多大个，司马南给冠军颁奖，翘着脚都够不着，那怎么叫美呢？你们在模特圈里面讨论不讨论类似的什么审美标准问题？不是特别讨论。其实在我们的圈子里的美女太多，然后就是大家的有点审美疲劳了。就是但是在我们定义上的，就是我感觉就是心灵美很重要，然后还有就是你努力做好你爱的这个行业很重要。然后我觉得你长得再漂亮，然后就是你不去努力去做你所擅长的事情，不去努力光想着就是白手可得一些事情的话，我觉得这样的姑娘她也不是真美。哎，我问个问题，像你这种这种小美女，你那个上了什么平台抖音，那粉丝量是不是哗就多少万人就满山遍野就来了？其实一直都没有玩抖音，然后但是现在想玩抖音的，然后那个那你开个号呗，你开号把今天我跟你聊天这一段放上去，好呀，然后有我衬着你更显得像希望司马老师多给我涨点粉。现在都要有流量嘛，不管各个领域都现在需要有流量。对，之前是一直光埋头苦干在美是存在于比较当中。咱俩在一块儿呢，就比较说，哇，这个糟老头子，这个糟老头子，坏老头子，糟老头子，坏老头子，我还小女孩漂亮，所以咱们这个对比呢就很鲜明啊。没有，都向司马老师学习这个我的口才、学识什么的都照您，不是一个层次。你没必要跟老头比，老头说话随便，比方我说话就肆无忌惮，我说话跟那个什么呀，演我那个小外孙的这臭小子差不多。他可以随便说话，我也可以随便说话，但是人家模特啊、美女啊，人家不能随便说话。知道现在我们干嘛去吗？要去拍戏，哎，闺女挽着我的胳膊走。您看我们两人干嘛去了？上去拍戏了。我们在下边扯闲篇，导演说开始了，我们就得上去。那没办法。开始了。很好呀，很好，你说的很好呀。我都不是
在说啥？所有的人在做节目的时候都有一个问题，你知道吧？绝大多数人都有这个问题，他们老想呢表现的比平时的水平高点儿，对，老想呢改变自己的状态，然后呢，哎，对形象说的我最好，我最漂亮，我今天最好，我那句话说的很好，那个词儿我用上了。凡是这样的人，一个字儿就叫做装，装是装不久的。你怎么可能表现的比你平时水平？你只要出场表现的就比你平时水平高，那就说明你不是你啊。对，尤其是所以采访就不自然，就装就假，更后悔。我的原则是，真实，没有说错话，没有说错话，想怎么说就怎么说，随其自然，就很担心，从心所欲，不逾矩。所以刚才你受益了。我刚才说的蛮好呀，你说的一点毛病都没有。很担心说的不够好，然后就是担心这种担心本身就会影响你自然表达。自然表达，你不需要再刻意的这个装一段什么东西。特别是有些人，那比方说我学文学，我爱好文学，然后就想了一段词儿，甚至背了某些自以为深刻的话，然后去说，对，是很多冒傻气这样的节目，别人一听就，我那边，我从这边过。不，这边，老板，这就是我们在老乡家里见你拍戏，我们从这进去。嘘，里边正在拍着。啊哈！哇，好热呀！我们就在这儿吃饭吗？哇！那天对不起啊，那天那个我说跟你聊几句，结果张宁同志来了，就抢了你的戏。你这不需要。但是下边很多人说，哇，美女导演素颜，没看是吧？没看，太辛苦了。这两天真没看。好，我们一会儿就在这儿吃饭。这女1号、女2号、女3号、男1号，骗！对，你坐那里，我是端菜过来，您在这儿，您。